大家好，我是 Host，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你今天戴什么表呢？我今天要介绍的手表是 Seiko Prospe Sumo SPB195。这是我第一次来介绍 Seiko Sumo， 先来简单介绍一下其发展史。Sumo 的发展历史其实不长，在 Seiko 潜水表中属于新世代，比我之前介绍的武士还年轻。初代推出的时间为2007年，至今不包括变异版本的总共有3代。Sumo 初代型号有黑色 SBDC001、蓝色 SBDC003， 还有一款橘的很奇特的 SBDC005， 搭载的 6R15 机芯 Haros 镜面铝制顶环。在2017年停产之后，改由第2代 SBDC031 接棒，两者在外观设计上几乎完全相同，更改的部分只有6点钟位置的字样而已，同样搭载中阶的 6R15 机芯。但是 Seiko 当年重整了产品线，将所有的运动表，包括海、陆、空用的飞行表和潜水表等，全部归纳为 Prospe 系列，因此都在盘面上加上 Prospe 的 X 型标记，所以 Scopa 的字样也因着而走入历史。介绍手表前要先诚挚的邀请你订阅 Host 的频道，并打开小铃铛，这对我来说很重要，衷心感谢你的订阅。第3代 Sumo SPB101 迎来了变化，造型看起来与第2代 Sumo 差不多。今天要介绍的这款手表属于第3代 Sumo， 台湾限量版总共500只。Sumo 中文的意思是相扑，相扑表款的设计灵感就是来自于具有浓浓日本文化的相扑。其实相扑这个名称并不是由 Seiko 自己取的，而是外国人看到表款的设计外观富有相扑元素，因此昵称为相扑，而 Seiko 也就顺水推舟，其后就将这个特色名称沿用推广下去。外观上看起来有没有相扑元素？我是觉得还好，可以在水平的方向看到从表耳延伸的样貌，就像相扑比赛时的圆形粘土擂台，称之为图表。还有12点钟的时标，则是相扑文化中最具意涵的经典发型。既然称之为相扑了，尺寸及分量当然也是重量级。表壳直径 44.5 毫米，表耳到表耳 52.1 毫米，厚度13毫米，表耳宽度20毫米，重量183公克。这款手表以台湾的高山森林为设计灵感，盘面以美丽的翠绿色彩呈现，并加入旭日纹理的美妙，呈现出细腻的色彩变化。这个绿色代表台湾深山中的高山森林，而黑色的表体则是体现了神秘的台湾深山。Seiko 这次对一直以来备受诟病的 Haros 镜面进行了加强，将其替换成透亮符合现代标准的蓝宝石镜面。我觉得这是个很棒的升级，换上了蓝宝石镜面，提高了手表的品质，物有所值，比较对得起它的定价了。盘面上印着 Seiko 和 Prospe 的标记，自动上链 Divas 200的字样。日期显示位于3点钟方向，以白底黑字的形式，清晰地与盘面区分开来。外部还有明显的白色框线做加强。宽大的剑形指针拥有细致的法丝纹缎刷处理，并搭配醒目的红色茅草5秒针，时标与指针的比例协调一致，而且可以在黑暗环境中长时间散发出高亮度的光，这要归功可靠的 Lumibot 夜光涂料。我觉得这个盘面尺寸比例和配色非常的和谐，具备潜水表该有的独实性，同时还提供了便利的日期显示。黑色表圈经过 IP 电镀处理后，透过亮面抛光，呈现极具光泽的效果。绿色顶环经过阳极处理，比盘面的颜色较深。顶环上没有使用潜水刻度，而是在内圈印上分钟刻度，并加长5倍数的分钟刻度，再加上较宽的10到50的数字，简单明了的呈现，阅读时间更加直觉。我觉得这款绿色表圈的呈现十分显眼，虽然不是陶瓷材质，但是这个绿色却非常高调。单向旋转表圈格数为120个，表圈在旋转时会略显一些阻力，这就是 Seiko 表圈的典型特征。我最喜欢的就是表壳及表耳的设计，表壳带有圆润饱满的弧线，整体呈现出3层结构，上下层是透亮的亮面抛光，中线则是呈现出一道漂亮的拉丝效果，从钻孔表耳一直延伸到对面。削减表壳的内侧的厚度，使表圈来砍入，在表圈左右两侧形成护罩，既保护表圈，又不会增加整体的厚度及宽度。流线外形的表耳在内侧的4个角落往内切割后，再加上亮面装饰，
使整体看起来更加苗条，更有层次感。没错，是精巧灵活的相扑。原先初代相扑是使用 6R15 机芯，现在改为升级版的 6R35 机芯，最大动力储存从50小时升级到70小时。6R35 机芯从2019年推出后，最先搭载在 SPB095 有田磁表款中。Seiko 不断改进其机芯，将长时间的能量储存视为基本标准。6R35 机芯的官方数据日差-15到正25秒之间。当然，随着机芯的升级，价格也相应上涨。6R15 的相扑定价为22000元，而 6R35 的相扑定价为27500元，比之前多出5500元。不过，这个额外的费用换来了蓝宝石镜面和增加20小时的动力储存，我觉得这个价格还算是合理。但是与天梭海马1000的价格也相差不远了。请记得，天梭海马1000在差不多的规格下，却配有闪亮耐刮的陶瓷圈。黑色 IB 电镀处理的表带前端和表壳完美融合，三节式表带带有直向的法丝纹，中间的表带呈现方块形的畸形，左右两处有闪亮的抛光。折叠式安全锁扣搭配延伸扣，加上4个微调孔，表圈直径为 44.5 毫米，表耳到表耳 52.1 毫米。通常情况下，手表的正常表带宽度大致等于表圈或表壳的一半，因此这款手表需要一条22毫米宽的表带，这样才能保持外观的平衡，更加协调。但是这款手表在未取下表带的情况下有183公克。如果更换为22毫米宽的表带，重量必然超过200公克。考虑到这款手表的整体造型，其实配置20毫米宽的表带看起来还不错。不过需要注意的是，它在穿戴时可能会有一些不平衡的感觉。以我的8英寸腕围来说，这款手表的比例刚刚好。这款手表适合7英寸以上的腕围来穿戴。可以从画面中看到，表壳的侧面有类似于海龟手表的曲线。这个曲线对于贴合手腕非常有效。不过这款手表还有另一个缺点，就是很难找到合适的替换表带，表壳和表耳之间有很大的空隙，除了换上定制表带以及内托表带才会合适。一直以来，我认为 Seiko 的 Sumo 被低估了。这是一款佩戴舒适、坚固耐用的潜水表，具备出色的200米防水性能和可靠耐用的机芯。这是一款可以放心潜入水中的潜水表。表壳上采用了独特的混合抛光工艺，赋予了出色的深度和视觉效果。夜光性能也表现不俗，指针和时标清晰易读，宽大的表圈设计也赋予了高辨识度。我认为对相扑系列手表的误解，可能部分来自其大表圈的普遍印象。表壳尺寸虽大，但它的身形却不笨重。正如我所说的，相扑是一款灵活精巧的潜水表，戴上它既赏心悦目，又能搭配各种时尚风格。以上是对 Seiko Sumo SPB195 的简单介绍。想要购买，记得先打电话到英摩奇钟表询价。要参考表款，可以上英摩奇的雅虎卖场。英摩奇钟表的资讯我会放在下方资讯栏。希望大家喜欢我今天的分享，欢迎大家在下方留言提出你的看法。诚挚的邀请你订阅后时的频道，并打开小铃铛，在后时频道推出新影片时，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通知。持续关注后时的频道，观看精彩的解析。谢谢你的收看，我是后时，愿上帝祝福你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